的扎起，因为就开始练。前几天我在外头去买了点这个绿色，我准备给我们邻居老表家的女儿都拿的去。我想起小时候，我和妹妹两个，人家下乡来买的绿色，5000袋，我们两姊妹就吃一袋。那个时候还没得钱，但是感觉那个时候还是挺快乐的。现在呢，我们经常不是在老表田头钓鱼嘛，有的时候人家都不咋收我们的钱，不好的，这一拿的去，哈哈，老喜不喜欢？你出来，我拿点东西给你啊！你出来一下嘞，我给你看到狗儿，没得狗的，没得狗，来不？哈哈，真是哎，我，伢子好久都没看到你，我看见你一号衣裳多了点了。这个零食呢，还是一天吃个一两袋就好的。你大饼你吃过没有？大饼。因为我舅舅他们在发货，有一次给我拿了那种饲料口袋一大袋，起码有几百袋，结果我一天下午就吃了几十袋，吃了我过后眼睛都好像流了口，好像还去接龙，就是吃多了的，一次性整多了的，吃了一两袋，每天还是多吃饭啊那些。那我就先回去了，我也忙着吃。要的。吃饭啊那些，你还是随便，你可以问他们。要的。看不起我的手，你们看好，别在那边。哎，大妹，我去断喽。对。哎，那个网去断了吧？这里，这九个九的，九个九就是看啦。还行不行啊，大妹？啊，起了断了嘛，就接你嘛，就是嘛。哦。这里三把塞一盖了，这个还没双击变两盖。哦，三把是的。这个嘛，这个手机是单击，是在给了。三皮给他烤几个？嗯。有两个就哦，给你这个就好装东西了。有两个呢，又换得开的。你卖手机，那不花了点米钱，花了玻璃玻璃嘞。买了变得好，变得好吗？要变得好，不仅是。我都不是整。哦，是的。这两个小子完成了，哇，好真巴适了。嘿嘿嘿。这个手机好看的，哎，还可以嘛，进来。哦，这个还可以，嗯，这个也安逸。哦，方便，装上去。它是圆圆不穿的，它主要是这个圆，反正有样式的。是的。你把这卖了哇，这样有点卖相的。你那个怪兮兮的，你要拿，你身看到心里不舒服，都不愿意摸票子。